老婆，抓俩鱼。这么大大长腿啊？大虾。哇！只要你喜欢吃啊，我每天我都做给你吃。老弟，老弟啊，先别吃了。听说你家海鲜啊，新鲜又实惠，快赶紧给我来200块钱的。大姐，你要200块钱呢？200块钱，你家冰箱能放得下？200块钱不就那么几包海鲜吗？再放不下，这一张都用不了。老婆，可吃吧？好吃，好吃，给大姐好好的介绍介绍。大姐啊，太香了，来，吃完了介绍介绍啊，大姐。这个啊是咱们家的扇贝肉，3包大个带黄扇贝肉，3包鱿鱼脖，1包400克，2包这样的深海章鱼须，2包5克乌龙虾的花甲肉，再来上2袋这样的青黄肉。等下，今天给咱点红心的各姐再送2只黄金熬包肉。行，满满的一大箱子，一共14包，只需要2个9，还包邮呢。哇，这也太多了吧？怎么购买啊？下方小黄车。